他刚好像喝了不少酒，要不……哎，好了好了，马上到房间了啊！我要回房间，我要，我要，我要！平时根本就不喜欢参加婚礼的。 我的心很痛啊！为什么呀？四结婚我也很开心啊，我也很舍不得他，但是我必须要见证他一生中最幸福的时刻，所以我就坚强的陪在他身边。你说，哎，我勇敢不？勇敢！哎哎，你先下来，哎哎，慢点啊。 咱们有话回房间再说，好不好？你别动。好有安全感哦。我有安全感。你真喝多了。上次你把鞋子放在我家门口的时候，我就知道。 那个才是真正的你，看似浪荡，其实心里会默默为别人着想。你其实很希望被爱。你这样我有点不太习惯了。你就像一个小朋友。<笑>你别这样对我笑啊。那你的男友怎么样嘛？ 回房间休息。你大半夜来我这干嘛呀？你大半夜的竟然一个人睡？ 今天这场婚礼，看得我眼睛都红了。浩宇，我好久没见到你对感情那么认真了。你看，我早就说了，你就应该放下过去，好好面对眼前的爱情。都晚了，还记不记得你在餐厅跟我说的话？在不久前，我也跟他坦白了。我和他约定好。 不干涉对方的生活，不问过去，不谈未来。所以今天他只是在配合我演戏而已。没用的，我们的婚姻没有爱情的，所有都是假的。你知道今天为什么我没有读那段誓言吗？那是因为我根本就读不出来，所以我才和他父亲说，我会对思洛好，因为我只能给出这个承诺，别的我也给不了。但我知道，我一定会善待他。也许我从一开始就做错了。